在这个兵荒马乱、人命如草芥的五代十国，如果有人告诉你，一个连饱饭都吃不上的孤儿，最后会变成左右国家命运的传奇刺客，你相信吗？如果要让我用一部电影来形容田英的生平，我觉得不是什么武侠大片，而是无间道。他在江湖与佛门、救赎与刺杀之间反复横跳，一辈子都在扮演别人，最后会不会连自己是谁都忘了呢？ Hello， 欢迎各位来到伊莎的游戏乐园。不知道大家最开始玩烟云16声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是想体验战斗系统，还是欣赏美景，还是捏脸？我自己是因为很喜欢武侠题材，然后也听说烟云16声的剧情很神，所以今天这集我想要用我目前在清河篇收集到的线索，为大家拼凑跟推理出田英的一生。这集没有开封等其他地区的雷，在意的人可以安心服用。如果大家对田英的一生有其他的发现或想法，欢迎留言分享。不过为了让其他还在探索开封的玩家留下更好的游戏体验，请尽量使用清河的线索或是加上防雷线。那就开始吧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烟云16声的剧情创作手法其实和金庸小说蛮相似的，就是先把故事设定在一个比较动荡的年代，然后让角色卷入历史的洪流。这样的手法呢，可以让史实跟虚构的故事相互交错，感觉更加丰满，然后让人物的动机更生动，加强一些宿命感。所以要了解田英的一生，我们大概也需要知道一下时代背景。为了避免太像历史课，然后大家直接观影片，我这边呢就只简单提一些跟田英故事比较相关的时代背景还有皇帝，其他的细节有机会再另做补充。烟云16声的时代是设定在动荡的五代十国至北宋初年，这个从游戏中出现的历史人物跟大事件就可以窥知一二。不管是田英还是各位不羡仙的少东家，设定上呢应该都是中原人。所谓中原就是黄河中下游地区，比如现在的河北、河南。中原地区当时持续经历改朝换代，就是历史上所谓的五代。跟田英比较相关联的是后晋的皇帝石敬瑭，还有后周的皇帝柴荣。当时中原的北方有契丹人建立的辽国，后晋的皇帝石敬瑭是历史上著名的儿皇帝。他把中原跟北方辽国交界的烟云16州割让给契丹人，还称辽国皇帝为父皇帝。烟云16州是万里长城的布防范围，这个割让呢，直接导致北方的防线瓦解，契丹人可以很容易的南下侵扰中原。所以后来中原政权，比如后周皇帝柴荣，他有一个很重大的目标，就是希望可以收回烟云16州。中原的南方还有很多政权，比如游戏中另一个重要的势力唐国。对当时中原政权来说，最糟的情况就是腹背受敌。如果南北方相互勾结，那中原就会直接被瓜分。所以游戏中出现的很多将军、江湖人士，甚至是居民，比如说丰河村的居民就是烟云16州的难民嘛，他们的很多行动都是围绕着抗北、防南跟收复失土这个目标在展开。这个大时代背景影响了田英人生的重大事件，我们后面展开说。田英的起点，无论是出生地还是父母，其实清河篇并没有明确的说明，但从他童年就流离失所这个线索来推断，田英原本的家乡应该是比较靠北方动荡的烟云16州附近，然后父母可能已经双亡。不过田英在世上还有一个亲人是他弟弟田齐，他们两个在流浪时有幸被燕家铁匠收留，田英兄弟和燕家的儿子燕大铁成为朋友。后来又因为契丹持续南下侵犯，田英兄弟和燕家就一直在逃难。这时期的田英其实愿望单纯的令人难过，就是希望可以好好吃上一顿饱饭，还有不用再颠沛流离。田英兄弟和燕家在清河四处流浪，加入了一个山寨。他们本来以为山大王是劫富济贫的绿林好汉，结果没想到根本是一场骗局。山大王实际上就是个真山贼，做着烧杀掳掠的勾当。看清真相后，他们一直在找机会逃跑。
直到有次机会真的来了，有个白衣大侠攻入山寨，山大王在逃跑的途中，居然挟持田英作为人质，威胁白衣大侠放过自己。从这边我们也可以看出，当好人真的蛮不容易的，因为山大王挟持自己人当人质，但是身为正派人士的白衣大侠是不能无视人质的，对吧？不过当时的田英很有骨气哦，他说不用顾虑我，然后他还协助白衣大侠识破山贼要引爆火药的阴谋。在这个事件后，有天田英他们听说春秋别馆聚集了16名江湖英杰，也就是游戏中提到的玄剑组织。他们就好奇的去观望，结果意外发现，在山寨救下他们的白衣大侠也是玄剑组织的人。这段经历在他心里种下了一颗名为侠的种子，也为他未来的传奇揭开了序幕。向往侠客风范的田英开始学习武艺，他的学习速度比其他人快很多，武侠天分在当时就慢慢崭露头角。后来呢，田英他们旅行到了丰河村，燕大铁因为已经有了妻子孩子，就决定在丰河村定居。田英则想再多多历练，所以就跟随一个商队继续旅行。有次田英和商队旅伴听闻附近的小路村要办喜酒，便好奇参加。那是村里多户举办的联合婚礼，其中村长的儿子久病，村长家呢便买了一个貌美的盲女来冲喜。没想到突然变成一场血色婚礼，村长儿子突然发疯病，要砍向新娘。田英冲去救新娘，并递给她一把短刃，告诉她，她不是生来让人欺辱的，她该为自己的生命多做拼搏。而村长则失手杀害了儿子，原本的喜事瞬间变成一场震撼的悲剧。这是田英和新娘黎真真的第一次相遇，田英也因此成为黎真真人生的第一道光。身为真主角，怎么可以没有武学秘籍呢？田英旅行时，听闻藏有文经馆绝学的石像书下落，孤身前往北方卧薪尝胆，成功收回这套秘籍。田英这个事迹受到了冯宰相以及卫道纪的赏识。卫道纪是玄剑负责招募天下英才的人，也是田英一生的伯乐。两位因此举荐田英成为文经馆的弟子。皇帝柴荣后来在隐岳山上筑太平钟楼，将石像书藏在钟楼下方。田英成为文经馆弟子后，虽然不用再颠沛流离，生活也算衣食无忧，可是一切并没有想象中的顺利。对于文经馆教的规矩和典籍，其实他都不太感兴趣。他总觉得自己的内心还在找寻什么，书都只翻3页，而得了田3页的封号。文经馆师弟冯继生大概也是在这个时期认识了田英，而让田英真正找到方向的是他的伯乐卫道纪。卫道纪告诉他，史书春秋中无所谓仁义忠勇，有的是一个个把自己化身火炬照亮天下的人，而看完春秋者也会随即点亮自己的火焰。田英因此跟随卫道纪离开文经馆。田英和弟弟田齐搬去了太平钟楼下面山壁里面的石窟居住。田英和石窟里的白皮巨熊苦练太极，武学功力又更上一层楼。田齐一直作为哥哥的跟屁虫，也在此时此刻发现哥哥其实有鸿鹄之志，而他决心不再拖累哥哥。他离开哥哥独自生活，让田英能专注于远大的目标。此外，田英习得石像书的阴阳绝学后，也曾经回去找小路村的村长，并受村长的委托去银渊探索了3次，然而仍然没办法帮助小路村消除恶疾。从此，小路村永久封闭了村庄，以免祸害他人。久而久之，也成为人们口中的荒魂村。离开文经馆后的田英也迎来了人生的重大转捩点。当时有许多人以信仰之名逃避赋税徭役，或是以僧人的身份做坏事，所以后周皇帝柴荣呢就决定要禁佛。玄剑为田英打造了高僧妙善的身份，让他暗中从佛教徒的内部来瓦解当时的佛教组织。田英自此成为高僧妙善。田英以妙善的身份呢，收了慧耀等弟子传扬佛法。
为了让田英对佛教徒产生强大的影响力，玄鉴和田英用了2招计策。计策1是先将妙善打造为佛陀转世的形象。田英铸造了佛光玉，在正午时将它放在佛光塔顶，可以透过机关折射产生出一道圣光。妙善在讲道时就让圣光显现，塑造出他佛陀转世的形象。从此他讲道的山顶就被称为佛光顶。计策2是皇帝柴荣发布禁佛政策后，妙善为了捍卫佛法，前往御前答辩。经过这些事迹，妙善在世人眼中俨然成为佛祖的代言人。田英也正式开始协助柴荣达成禁佛政策。在田英作为妙善的这段期间，发生了几件事。1是为了铸造钱币等各种用途，需要将金属佛像融化，然而却无人敢做。田英便安排了一场佛手掉落钱币的戏码，解释神明也同意融像这件事，来消除教徒的疑虑。2呢是千佛村属于一个较为极端的佛教徒聚落。妙善在某天向千佛村的村民表示，他们所信的都是伪善，号召众人离开千佛村。后来没有离开的村民连同村子惨遭天火焚烧殆尽。人们谣传是一颗天外火石坠落，或者是报应。官家便因此立碑警示。依这个情节推断，天火应该是田英所为。最后一件事是为了守住佛光玉的秘密，田英委托慈心镇的阳性佛雕师将佛光玉切成2半，一半交由北伐将军叶万山保管，另外一半则放置在春秋别馆下面玄鉴基地的龙头中。接下来呢，时间就来到玩家主线开始的3年前。不得不说，这一年田英真的超级忙。首先，玄鉴要派楚清泉换脸卧底，让田英去不现仙偷取洛神的易容术秘籍。再来呢，是中原政权最担心的事将要发生了，就是南北合谋。因为柴荣的北伐开始有一些成效，而北方契丹就派了使者要去和南唐结盟。玄鉴得知结盟一事，就赶紧派田英前去处理。田英的计策呢，是让契丹的使者死在南唐，这样一方面呢除掉了使者，另外一方面也可以让辽国跟南唐产生嫌隙。不过清河的江湖人士，他们也得知了契丹使者将经过清河的事情，他们自主行动，决定在清河的临江驿截杀使臣。田英呢，为了确保自己的计划可以顺利的进行，他就委托了江湖封号为月神的杀手护送契丹使者，并且阻止清河江湖人士。而这个月神就是从前田英在小鹿村救过的盲女李珍珍。田英以帮他换颜作为交易条件，让李珍珍出马。李珍珍呢，其实不在乎眼睛是否复明，她是因为认出了田英就是当年的恩人，所以她同意了田英的所有请求，即使这可能让他跟整个江湖为敌。最后，李珍珍途径了临江驿的江湖人士，顺利的将契丹使臣救下，交给田英。契丹使臣笃信佛教，田英便以高僧妙善以及救命恩人的身份，指引契丹使者前往南唐的辖区清风驿，并且呢，将之前和福马庄2代齐飞俊借的千里宝马夜路飞光提供给契丹使臣跑路。田英依照与李珍珍的约定，等了李珍珍3天，要共同前往南唐，可是李珍珍却未能出现。为了执行暗杀任务，田英日夜兼程，骑死了3匹马，终于抵达了南唐清风驿。契丹使臣也早已顺利抵达，南唐人为契丹使臣开宴接风洗尘。田英便趁使臣在宴会中换衣的空档，取下使臣的头颅，成为一代传奇刺客。南唐和辽国也因此产生嫌隙，未能结盟。完成暗杀后，身处南唐的田英还意外发现南唐有孟桧再现的迹象。田英冒险寄信告知魏道济，因而受困于南唐。魏道济因为江晏过去与孟桧之事有很大的渊源，所以将此事转达给隐居多年的江晏，请他去南唐调查孟桧，并表示田英是他很重视的子弟兵，在异国可以协助江晏。这封信就是3年前江晏不告而别的原因。田英滞留于南唐3年，伪装成重刑犯。期间，他曾想起李珍珍，那个曾让他希望时间能过得慢些的人。
然而大业未成，他知道那是他所不能奢求的梦。接下来就是3年后，玩家主线开始的时间，田英终于回到了清河。经过3年，早已物是人非，但他没有忘记过去与其他人的约定。他在发现了那匹宝马夜路飞光的踪影后，将它还给了齐飞俊，并且将准备好的眼睛带往李珍珍在丹崖的住所。但是他抵达后却发现，原来他早已因为江湖人士的寻仇而亡，并且在将死之际，李珍珍换上了当初他们相遇的那件嫁衣，只为了让他认出自己，并留下了感谢他的信。虽然李珍珍已逝，但田英仍想完成当初要为他换眼的承诺，所以他以李珍珍的名义写信给活人医馆的医生天不收，请他来帮李珍珍换眼。最后李珍珍终得安息。此外，江湖上传言田英回清河隐居，还有第3次佛光出现时，妙善就会再次现身等消息。南唐的组织寿金楼大举在清河布局，追查田英的下落。他们要取田英的项上人头献给辽国，和辽国重修旧好。而各位不现身的少东家，不管是基于好奇想了解真相，还是为了寻宝，在清河探索过程中意外取得了佛光玉的2半，并在佛光塔上使用，实现了第3次佛光。田英见到后，便以妙善身份前往佛光塔下的千佛洞窟见到了少东家，并和少东家进行了一场激烈不已的战斗。战斗的结果是少东家击败了田英，或者应该说击败了妙善。然而一切感觉却非常的不真实。而说时迟，那时快，佛窟因为2人激烈的战斗而倒塌，妙善和少东家双双落入水中。虽然少东家并不清楚妙善有无存活下来，但是我们知道，以田英的武力值，其实不可能败在这边，并且推动灭佛的皇帝柴荣早已逝世，妙善这个身份已无大用。至此，江湖上再无妙善的身影，取而代之的是要前往辽国的黎中队大人。熟悉田英的我们知道，这又是他的另一趟新旅程。最后呢，我想要以我个人的观点总结一下田英这个人物的塑造跟性格。首先谈谈田英的定位，我觉得游戏对田英的定位可以说根本是清河真主角的程度，因为清河发生的大事件他几乎都有参与到，甚至有时候你会觉得，他居然有这么多时间可以同时做那么多事，所以相信制作组也是花了很多心思在描绘这个角色。然后谈谈田英的行为动机，他童年因为契丹人入侵而流离失所，所以也导致他后来的人生有很大一段的时间是在帮助柴荣政权，不管是准备北伐还是灭佛。他相信柴荣是可以带领中原复苏的，所以我觉得一切的行为动机都蛮合理的。再来是田英的性格，田英可能因为也是在现实中打滚过的人，所以他不是那种纯粹的理想主义者或者是正义的一方。他知道要达成他心中某些崇高的理想是需要有所牺牲的，不管是牺牲自己的人生、身份，或者是去承担一些不光彩、不道德的事情。比如天佛村的灭村其实就是一个蛮好的案例。我自己的话其实也是比较喜欢这种多面性的角色，毕竟人类其实是一个蛮复杂的生物嘛。最后呢，田英的武力跟智力，其实从游戏看来他应该是文武双全，他把武功太极学到了极致，然后他也擅长文经管那些太极阴阳卦象等机关，并且呢，从他打造妙善的身份的那些计策，还有他最后刺杀使臣的谋略，我们都可以看出来。比如清河的人士想的是契丹使臣经过，我们把他截杀。那田英的做法是什么？田英是我不只要杀你契丹使臣，我还要让你死在南唐，这样你们两边就会产生嫌隙了。所以我觉得田英的智力也是蛮高的。不知道大家对田英这个人物是怎么看待的呢？欢迎留言分享。那如果有一些可能误解啊，或者是讲不好的地方，也请大家多多担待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集，拜拜。